禀大帅，前线传来消息，百余战神全部被斩杀，十万精锐大军无一生还的。啊！这指挥官是谁？来了多少人？只有一人。你敢谎报军情？一人怎敢斩杀我百余战神？你再说！大帅息怒，是龙国战神殿殿主叶天成。叶天成，他不是被自己的诬陷羁押了吗？他怎么可能在这里？不好！是个陷阱，故意放出消息引诱我们进攻。大帅，撤吧！你说是陷阱？是啊，肯定是陷阱啊！就算是陷阱，也给我砸烂他！给我传令，所有坦克、导弹，统统瞄准这混蛋！出动轰炸机，打光所有弹药，炸死他！炸死他！大帅，即便如此，也未必能炸死他，还是撤吧！对对对，那个人实力高深莫测，堪称神话，还是撤吧！撤撤撤！萧鲁胜，你是龙国战神殿的叶天成啊？那么多坦克、炸弹、轰炸机，成百吨的炸药，你居然可以活着杀到这里？怎么可能？你到底是人是鬼？谁给你的勇气翻篇？龙国殿主大人，我等愿降。殿主饶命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迫不得已啊。殿主，我愿捐肥粮、割地、陪葬、纳贡，求殿主高抬贵手。都给我站起来！本殿主还没杀够呢。不敢，不敢，不敢，不敢。不敢。既然如此，那割地千里，勇士称臣，赔偿百万亿，可能办的。人。以一己之力斩杀百余战神，毫无还手之力，灭国仅在一念之间，不能办也得办。告示失实误了，三日内准备好你答应的东西，否则我不建议我们再见上一面。滚！走走。喂，哈哈，师傅师傅，三年期限已到，而且我答应您的事我也已经办到了，您看。真的不考虑婚呀？无论颜值、财富、学识还是品性，都甩你未婚妻几条街。男人要专一，您教我的呀。再加三千一家，俗了，太俗了，师傅，我对钱不感兴趣。行行行，哎哎，林依然，过得还好吗？拜见国主。战殿殿主叶天成。三年来征东蛮灭北河，开疆万，两天前又斩杀北凉战神百余，立北凉王称臣，战功彪炳，绝世无双，故世封为镇国王，天下兵马大元帅。你以特使身份带着委任书马上赶去京海，留在他身边听令。遵命。所有人起立，封锁机场要道，拦截人流，若有半点差池，别怪我不讲情面。天爷，您可是金海市1260万百姓，说一句一点不过分的话，在金海您要谁死阎王也得找。什么人让天爷如此兴师动众？不该问别问，这个人的身份不是你能触碰的。还有听说耳朵最近有点跳，让他消停点，不然谁也保不了你罗家。是是是，谢谢谢谢。哥们，救救我吧，最近手头有点紧，先帮借点钱花花呗。你说你，就这工地搬砖也能挣不少，啥意思？就是不给呗。就，这牛长得真不赖呀、啊。叫什么名字？给哥介绍认识认识呗。这事咱今天就算了，不然今天你得见血。我找您说，我还就不放了。花期吗？怎么着你啊？
你们大哥可是金海首座天爷麾下第一战将马奇，江湖人称马哥，你还敢还手？你不想走去金海了？这天底下我想去的地方还没人。好大的口气，大哥来了，我看你怎么死。老大，您够啊，你知道是谁？李小天就这么叫你们做事的吗？李小大胆，金海首席的是李克家的。林啸天来了呀，他也得跪着跟我说。大胆，天野纵横金海几十年，虽然已经暂时离开金海分部全身，天野要把你碎尸万段，把酒一口。我劝你啊，还是问问林啸天之后再放大话。三分钟，什么意思？喂，通知林啸天，三分钟之内赶到汉荣街临时档口，否则。林啸天，恭迎国旗祭祀。通知林啸天，三分钟之内赶到汉荣街临时档口，否则死。确实，接风宴已准备妥当。林大人，大人限你三分钟之内到达临济的死。临济档口，不好，快走！通知林啸天，三分钟之内赶到汉荣街临济档口，否则死。让天三分钟过来见你。小子，口气可不小啊！敢辱我天爷之杀无赦！来人！现在动手！你们都得死，我劝你们还是等着林啸天来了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确定要打啊？老大，大言不惭！兄弟们，跟着马奇！好大的胆子！滚！啊、属下林啸天拜见大人，手下惊扰大人，对，请大人责罚。林啸天，你就是这么管理京海？林啸天之错，请大人责罚。我对你很失望，下不为例，否则自己都死。想害死我？这么多年鞍前马后的份上，尽量替你求情。不行，你也别怪我。站住！天爷，饶命啊！天爷，饶命啊！天爷！大人。这三年来遵照您的指示暗中扶持宁家，今晚的登天宴上将会宣布宁小姐中标，获得价值500亿的订单，宁家将一举跻身金海第一商。今晚过后，宁依然小姐将成为金海商界翘楚，炙手可热。请问大人还有什么指示？做得很好，去准备吧，今晚的登天宴不许有任何纰漏。南宫里，你说我和他三年没有见，他这次见到我会不会很开心啊？应该会吧，但属下没有谈过恋爱，不懂男女之情。不过属下只知道三年前宁小姐的命是你给的，现在宁家的所有都是您给的。没意思，我一会儿要去宁氏集团，你别跟着啊，免得让他误会。你好，找你们宁总。你好，先生，请问有预约吗？你是谁？找我们宁总什么事儿？啊，我是叶天成，找你们宁总聊点私事。你就是叶天成？喂，跟我走。你稍坐一会儿，宁总正在开会，我去通报一声。哦。三年来，疫情的就是我本人眼里。睁眼睛练宁总，我到处找你，你怎么还有心情在这喝咖啡呀、啊、什么事儿这么着急？叶天成来了。叶天成，你确定没看错吗？你不是给我看过他照片吗？没错，就是他，在一楼会客厅等着呢。该怎么办？宁总，过去的事儿就已经过去了、你们两个现在已经不是一个等级的人了。长痛不如短痛，这个事儿要是罗少知道，今晚的签约就完了。宁总，婚姻讲究的是门当户对，
我刚才看见的，穿的普普通通，估计这些年混的也不怎么样。你必须跟他做个了断，为了宁氏集团的幸福，为了你自己的幸福啊！帮我准备一份婚姻解除协议，再准备1000万送过去。董英明，1000万，足够的后半辈子衣食无忧了。那我先准备了。别怪我，为了宁氏集团我没办法，要怪只能怪造化弄人。罗少，告诉您个事儿，宁总未婚夫来了，我看来这不是伊人的未婚夫。你确定没看错？没错，就是他。我马上过来。那您答应我的事，放心，少不了你。好。叶天成是吧？宁总没空见你，签了这份协议，赶紧走吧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少给我装！你跟宁总并非事实婚姻，只是口头婚约。宁总心善，给你1000万作为补偿，你别不识好歹，再闹下去，一分钱都没有。拿着你的1000万，赶紧走人。为什么？过了今晚，我们宁总就是京海的商业翘楚，接触的都是社会的上层名流，你就是个普通人，你跟我们宁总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，你拿什么配我们宁总？你的意思是我配不上他？算你有自知之明。你看看你穿的，浑身上下不过几百块钱，简直是一团乱泥。哼，而我们宁总注定是凤舞九天的存在，高不可攀，贵不可言，你拿什么配我们宁总呀？他高不可攀。笑什么笑？难道我说错了？目光短浅，我的身份不是你能想象的。你什么身份？你是有着家族资产过亿等着你继承啊，还是你是某个高不可攀的存在，我们触碰不到？说的不错，不过远远不止。说你胖你还喘上了，你好话反话听不懂是吧？赶紧签了字走人，你再闹一分补偿拿不到，快点，我赶时间。是宁依然的意思吗？我不信，让他亲自来找我。怎么，他连见我一面都不愿意了吗？天成，别怪我。天成，别怪我。宁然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期待了3年的见面，没想到会变成现在这样。你对得起我吗？你怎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告诉我，为什么？因为不爱了。这个理由够不够？人是会变的。思雅说的没错，我和你已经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现在的你已经不适合我了。1000万不够可以加，我们好聚好散，别让我瞧不起你。所以是因为我穷？不，不是钱的问题。我的男人应该强大，和我走得更高更远。看看现在的你，你我身份悬殊太大，这样不对等的婚姻注定不会长久。我已经不是3年前的一无是处，我可以和你走得更高更远。别给你自己贴金了，你现在一无是处，拿什么活得更高更远？我的权势岂是你能知道的？好大的口气啊。井底之蛙只配看到凤眼，又岂会知道我们上流社会的天？大依然，这是上次见我父母时给你的10亿小合同，就当是我多加的。谢谢罗少，要是没有您的提携，宁氏集团哪有今天？可不像母亲，只知道上门胡走。谢父，彩礼，原来这些是我。你找个强大的男人做靠山有错吗？为了您家平步青云，我有错吗？你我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注定没有共鸣。男子，你我本身无忧。哼。
三年感情，终究是错付了啊！好，我签。 带上你的赔偿，留个满后悔药吧。大人，林啸天打来电话说，罗家愿意献出一半的家产，只求你哪天方便时能与他共进晚餐。罗家，罗霸道的家。是，这林啸天说，罗家这些年一直在帮他做事，这扶持宁家那边也是罗家出的面，这些年也算兢兢业业，兢兢尽力。 你要回绝吗？难怪宁家把罗霸道当救世主啊，冒功。告诉林啸天，今晚登天宴上见。可是你和宁小姐不是已经？所以才更要过去。是。现在小胆，就是他，罗上有令，拦住！交给你了。给我站住！ 爸，找什么事儿？林家那边情况如何？爸，你就放心吧，宁依然啊还不知道真相。等今晚中标后，我就向他求婚，最多半年，整个宁家都将落入我罗家之手。听好了，今晚会有一位大人物过来，我罗家能否一飞冲天就在此一举。若是搞砸了，我饶不了你。 罗总，什么事这么开心？一点琐事啊。哎，看到没有？掌管京海餐饮娱乐的萧家主萧共忠，掌管京海金融贸易的徐家主徐泽明，掌管京海交通物流的魏家主魏子腾，个个都是身价万亿的顶级世家。这么说吧，京海无数人的生死是在他们的一念之间。那天野呢？天野，掌握在场所有人的生死。 是整个京海的天，走，赶紧认识一下。三位师伯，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宁氏集团的宁总。哎，漂亮！宁总真是光彩照人呐、啊！听说今晚的中标绝对毫无悬念，恭喜恭喜！有空到我公司来坐坐。那是我的荣幸。<笑>三位家主，抱歉，失陪一下。怎么了，思雅？ 你混蛋追来了，他怎么来了？肯定是来死缠烂打破坏签约的。这种人真卑鄙！别生气，你几个垃圾儿，赶出去就是了。你来这儿想干什么？当然是来收账了。收账？收什么账？ 我看你是想死缠烂打，要更多赔偿了吧？你这种渣男，我见多了。咦，那你可真不行。咦，好聚好散不好吗？你这样就会让人厌恶。谁让你进来的？赶紧滚蛋！我想进的地方，还没人能拦得住。狂妄，今晚名流齐聚于此，个个人中龙凤。你一个社会底层，蝼蚁一样的存在，有什么资格擅闯到这里？你还想对着宁小姐？ 死缠烂打，我看你就是想找死。这个世界上能让我死的人还不存在呢。你够不着，好大的口气！加上我萧家呢，在京海每一颗粮食、每一滴水都在我萧家掌控之中，只要我一句话断了你的粮食和水，你哼，拿什么活？我够，是吗？<笑>既然如此，再加上我徐家。 只需我一个电话，你的金卡就可以冻结。别说整个金海，就是全国各地任何一个地方，你都举办一分钱，没有钱不看怎么花，还是不够。<笑><笑>那加上我魏家，我只需一个招呼，让你在金海打不到车，买不到票，没水没粮，没车没钱，寸步难行，看差得远呢。这三位可是金海最顶级权贵，叶天成。 你能不能务实一点啊？在我面前说大话也算了，在他们面前不能不敬，赶紧道歉，或许还有一条生路。我说了呀，他们还不够资格。既然如此，那再加上我罗家那，罗家，没错，罗家深得京海首座天爷血脉，代为举办这场签约酒会。
更是有大人物亲至，指名道姓。秦岚，可见对我罗家之重视。秦岚，你觉得还不够吗？跪下，给我们所有人道歉。罗家算什么东西？罗家算什么东西？可笑至极呀、啊！你一个社会底层，文无官职在身，武无缚鸡之力，钱无存款半分，随便一颗小拇指就可以碾死你。你拿什么跟我狂？你拿什么跟我斗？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我便成全你。来人！天堂有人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投。我已经尽力帮你，奈何你非要找死。给我先打烂他的嘴，我倒是要看牙口有多硬。住手！狂妄自大，自以为是，粗口无状，目光短浅，嚣张跋扈。南宫离，见过。无需多礼，你在后着吧。还不退下？等死吗？慢着！这位女婿，你又是谁？你知道擅闯这儿的后果？你不需要知道我是谁，你只需要知道得罪你面前这位大人，你们一个个都跑不了。得罪你面前这位大人，你们一个个都跑不了。看来你要保他，你够资格吗？凭一句话就能灭了你罗家？又来一个吹牛的，真是物以类聚啊！我罗家在京海百年不倒，府上高手如云，又深得京海首座天爷信任，今晚更是有幸结交一位大人，有望一步登天。这样的存在，你都敢大言不惭，说一言可灭？就凭你这张会吹牛的嘴，你敢打我？我要你活不过今晚！喂，从府上调两名大宗师和一百战将过来，今晚我要见血！见血都没意思，我让你知道什么叫绝望。给林小天打电话，限他三分钟之内赶过来，否则这京海首座的位置他就没必要坐了。荣小姐，您作为第一世家长公主，怎么会跑到我们京海？奉家父之命特来相亲。哦，不知道京海哪位青年才俊如此幸运，能得您的垂青。啊，对不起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三分钟之内赶到我给你发的地方，否则京海首座没了。宁总，公司是你全部的心血，这个混蛋疯了，咱们不能跟着疯，赶紧撇清干系，不然今晚的签约就完了。这下你满意了？你想死，别连累我。就凭他们？你放心，你我再无瓜葛，我的事儿与你无关，你的事儿也与我无关。什么意思？一会儿你就知道。哦，哎，今天我就坐这儿，看谁能杀得了我。够了，叶天成，你以为自己是天爷吗？这个位置你也敢坐？赶紧下来，否则京海名流不会放过你的。天爷未到，所有人都得站着恭候，你这是以下犯上，今夜谁都救不了你。今晚要死的人是你。你除了会说大话还会什么？看在曾经在一起过的份上，只要你肯收手跟大家道歉，我可以豁出一切来帮你，或许还有一些生气。你我桥归桥，路归路，你现在帮我不过是为了塑造你那完美无瑕的人设，来赢取这今晚的中标。胡说，我没有。这人简直是无法无天，不知尊卑，肆意妄为。诸位，此人擅自闯入，
冲撞各位名流，本就罪该万死。我提议当场审判此人，将其打入地牢，永世不得再见阳光，赎其冲撞我等上流人士之罪。好啊，可以，很好，同意。在京海，所有名流的怒火，除了天爷，无人可挡。你还不跪下，认错，要不然你将死无葬身之地。放肆！再一刀斩了你！哎呦，好啊，文的不行，来武的呀，武的你们更不行。在场的诸位，谁家没有几个大宗师啊？萧家、徐家、魏家更有。神作证，请问这位小姐，你作为证据？杀你足够。啊，京海能杀我的人多，但敢杀我的人，除了天爷，再无第二人。否则，天爷不答应，京海三大战神、千余宗师、万余战将更不会答应。谁给你的自信？就算你是战神也不行，更何况你看着就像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、会虚张声势的普通人，恐怕你连刀都拔不出来吧？敢对罗少拔刀，我萧家第一个不答应。就算你逃到天涯海角，我徐家的高手也必杀之。小姑娘，怕你不知道死是怎么写吧？敢拔刀，先死的肯定是你。看到没？是，就是京海的怒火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刚才哪只手打的我？自己砍了，或许还有一条生路等我。可不止那么简单了。哎呀，京海地牢空空，是时候有人进去暖暖场子了。不用跟他们废话，直接打入地牢算了。别说，一个虚张声势的小丫头和一个只会放大话的废物。就算战神在我们面前，也得向京海名流跪下。没错，我等京海名流跪不可言。其实什么阿猫阿狗、无名无告，必须严惩不贷。家主说得对，这种歪风邪气一定要打压下去，否则后面的人人人效仿。我等尊严何在？直接砍了，太便宜了。我魏家响应罗少刚才的提议，打入地牢。以正京海，多谢三位家主支持。京海名流威严，不容挑衅，这是铁律。此事若处理不当，会被天下名流笑话我等无能。天爷也是交代。诸位，意下如何？那就动手吧。烦请诸位家主通知京三大战神、千余宗师、万余战将。通通过来！今晚我们这些名流贵族要向这些底层蝼蚁亮剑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做权贵不容挑衅，什么叫做上下尊卑。没错，各位打电话叫人吧。京海守错天也到。各位叫人，快叫人。天爷来了！天爷到了！刚才啊，只是打入地牢那么简单，你可能还有一口气苟延残喘。天爷一到，你就等着挫骨扬灰吧！你的倚仗就是他呀！哎呀，珍惜最后的时光，笑吧！你的路到头了。林总，那个就是京海守座的天爷，咱们也赶快过去吧。还不快起来！我要是起来，那在场各位就没有人有资格做主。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说大话！快去给天爷道歉，争取一线生机。你要是再一意孤行，没人能救得了你。我说没人杀得了我，倒是你呀、啊！金钱、地位、权势对你就这么重吗？看来你消失这三年，已经完全脱离现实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金钱，寸毛不行；没有地位，说话少；没有权势，任你欺。醒醒吧！作为男人，你更应该奋发图强。在座的每一位都是你这辈子都触及不到的存在，他们一行能让你在京海寸步难行，你哪来的优越？凭什么夸夸其谈？
面子和尊严有那么重要吗？活着才有气。宁总，你错了。功名利禄不过是浮云，死后人不过一铺黄土，自由和快乐才是。况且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是他们高不可攀的存在呢？喂，爸，你找我？女儿，你爷爷病情加重，各方蠢蠢欲动，吴家更是派人上门，重提联姻之事，语气强势霸道。你那边得抓紧时间，爸拖不了多久。爸，我知道了。来人，小姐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马上查一下叶天成在哪。不用查了，他应该去了千叶酒会，毕竟跟他未婚妻有关。小姐，您是打算亲自过去吗？不请自去会不会不够矜持，有失您和家族的名声？都什么时候了还管这些，马上备车带上礼物去跟你家小姐抢男人。父亲，您怎么来了？据可靠消息，荣思烟去了京海，目的不明。你跑一趟，查清目的，务必将他带回来。你大哥虽然残废，但不能不娶妻。荣家这门亲，正好。父亲英明，这荣家富可敌国，荣家大小姐也是美如天仙，配大哥再合适不过了。你小子可不能松懈，想娶国主孙女为妻可不容易。父亲您放心，以我们武家的势，再加上我战神的实力，敢问这天下还有谁比我更合适。父亲，大伯真的死了，谁干的？这是一个我们武家，不，全天下谁都惹不起的人。这不是你该关心的，去吧。是，父亲。恭天爷，恭迎天爷大驾。进门就听见你们在争吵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天爷，您还不知道呢，溜进来一只老鼠。老鼠？你就是这么操办这次签约酒会的？天爷误会误会，不是真老鼠啊。那比金老鼠更可恶，狂妄至极，不知尊卑。阿贝，这就请出去，脏了你的眼睛啊。嗯，那我倒要看看谁这么大胆子来这儿闹事。就他宁总前男友分手了还死缠烂打啊，追到这儿来大放厥词，嚣张跋扈，惹怒众人。晚辈啊，刚刚提议审判此人，将他判入地牢，您就来了。晚辈这就请人将这个不知死活的臭老鼠赶出去。听好了，你今天犯下三大罪状，天理难容。其一，宁总不惜于尊降贵与你恋爱，你却不知上进，一事无成，甚至无故消失三年。分手后宁总大度给你高额补偿，希望你后半生无忧，你却贪得无厌，不知进取，丢尽男人脸面，此乃贪婪之罪。其二，你这只臭老鼠溜进这等灌溉云集的上流场所，冲撞各位名流，不知尊卑，此乃不公之罪。其三，天爷乃京海第一人，身份尊贵，你却对他直呼其名，大喊大叫，我等好言相劝，你却变本加厉，目空一切，嚣张至极，此乃大不敬之罪啊。天爷，三罪齐发，此人诛；三罪并罚，此人诛。此此罪不可恕，冥顽不灵，屡教不改，理应严肃处置，以正京海，清明风气。不敬我等尚可活，不敬天爷将赶尽杀绝，以敬校友。天爷，这个人罪该万死，宁总跟他再无瓜葛，在场的人都可以作证。但是希望天爷不要拧累绵氏集团，连累您。没错，我等可以证明。晚辈您依然拜见天爷，晚辈和他确实已经分手，并无瓜葛。无论天爷做出什么样的处罚，晚辈都无异议，并坚决支持。只不过恳请天爷网开一面，放他一条生路。好，好，谁给你这么大胆子？天爷，是
责怪我等没有及时清理这只周老鼠吗？是啊，天爷，我们现在立刻清理。该清理的是你们。天爷，那您的意思是？算什么东西啊！居然断人生死，滚开！天爷，可是责怪我等有不妥之处，还请天爷明示，我等好改正。是啊，天爷息怒啊！林啸天，还不快滚过来！林啸天，还不快滚过来！你真是疯了！亏我还替你求情，总，您就是心善。这个人想死，就让他去死吧，别连累咱们。还敢放肆？到时候谁？闭嘴！金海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了？滚！天爷，这是你也给我闭嘴！大人什么意思？难道不想暴露身份？也对，您依然已经放弃婚约，大人再无暴露身份必要，在场也无一人有资格知道大人身份。金海林啸天拜见南宫将军，属下林啸天。拜见南宫将军。哎，将军，难道他就是传说中的武痴南宫离？他怎么可能这样？这不可能！林啸天来迟，请南宫将军责罚。你确实该罚。你看看你管理的金海，都是些什么乌合之众。不过也让我大开眼界，这金海的权贵可真是威风的紧呢。将军，教训的事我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他们说这是京海最高处，我不配坐。那是他们有眼无珠，他们要断我粮，断我水，断我卡，断我生路。先断他们的生路。他们说我犯下了不恭不敬贪婪三大罪，要将我打入那永无天日的地牢，苟延残喘，生不如死。该打入地牢的是他们。先生上座。那我就切这么恭了。好大的胆子。怎么会这样？师爷小心惹祸上身。天爷，我不服。若此座位南宫将军坐，我等心服口服。但他一个平庸无奇之辈也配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就凭他是南宫将军敬佩的人，够不够？将军身份何等尊贵，怎么可能久居人下呀？不，这一定不是真的。不错，天爷，您一定是认识错了。将军高高在上，权贵无双，他怎么可能来这儿啊？闭嘴！你总算来了，你一夜为我做主啊！逆子，赶紧快跪下！混账东西，可恶遮了，我是怎么盯住你的？啊，这是为什么呀？难道他就是你武大人物？你还有脸问？再三叮嘱过你，可你呢？都干了些什么？他真是将军啊！天爷说是，就一定是天爷用这招骗你。枉我一生一命，这样一个逆子，罗家几代先祖呕心沥血，兢兢业业，苦苦经营到现在，就差一步登天。逆子，逆子，你对得起列祖列宗吗？爸，我不能这样呀！我不想呀，我也不想呀，我也不想了。啊，天爷，休怪我教子无方，看在我多年兢兢业业的份上，网开一面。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天爷，请你网开一面。我就这一个儿子。天作孽，犹可活；自作孽，不可活。天爷，看着我多年鞍前马后的。你非得如此？白天可警告过你。天爷，你既然如此绝情，就不怪我不义。你想干什么？断我独子生路，就是断我罗家血脉，你还想问我干什么？本来还想隐忍几年，既然你不给我罗家活路，那我也不装了，杀了你，金海首座就是我的。诸位，天爷无道，庇护万人，欺压我金海名流，不仁不义，今天更是要滥杀无辜。这种人
还配当金海首座吗？体护外人，欺压自己人，这种人就不配当首座。没错，王家主，你想做什么尽管做，我等支持你啊！既然不给我们活路，那我们就打倒他！打倒他！打倒他！林啸天，民意战士，整个金海名流都反对你当首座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交出大印，自己下台。还能留得一点体面，就凭你们也想赶我下台？你想取而代之？我不仅是金海首座，更是战神集团金海分部负责人，凭什么取而代之？我不仅是金海首座，更是战神集团金海分部负责人，你凭什么取而代之？请我笼络住战神集团金海分部的高层，你将你架空，大享人民支持。再承诺每年多上交一倍红利，利益驱使之下，必然能坐稳战神集团金海分部宝座，倒有几分道理。那首座之位呢？又凭什么？凭我女儿已嫁入东州镇斗府上，成为镇守大人，次子小妾，大人是你顶头上司，首座位置归属他老人家一言而决，够不够？原来是搭上这条线，倒是会钻营，不过还是不够。不信，电话问问。我知道规矩，不死位置不能换人。可要是你死了呢？南宫将军在这儿，你凭什么赏？凭我一个月前突破到战神界，凭我罗家三位大宗师，百余战将，千余死尸，已经将此封锁，苍蝇难飞。凭我能缠住南宫将军一斩闸的时间，这个时间足以让部下斩杀你一万次，你说够不够？对，爸。您威武呀，我就知道您不会看着我死的。既然天爷不让我们好过，那我们就反了他。金海首座，人人可坐。喂，等我爸当上了金海首座，绝对不会包庇外人，让我们团结一心，共同进退，更上一层楼。罗少言之有理，罗家主英明啊。罗家主居然突破至战神境，可喜可贺，理应坐着首座之位。我等金海名流一定联名万人书，推罗家主坐金海首座，此乃金海民意。对对对，民意所在，罗家主理应担当金海首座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林啸天，首座之位已破，战神殿金海分部之位已解，生死都在我一念之间，你所依仗全部崩塌了，现在还有何话可说？说啊你。自以为是还是不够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名垂铁声，知迷不悟，那就让你死个明白。来人，罗家主。南宫将军，你我死战短时间难分胜负，你左右不了结果，不如一旁观戏，免得伤了和气。事后我罗家奉上千亿资金作为答谢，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林啸天不给罗家活，罗家没得选，唯有战死到底，等部下斩杀林啸天，赶来支援。人海战术之下，韩冰将军就算实力过人，也免不了香消玉殒，何必呢？你哪里来的自信能拦得住我一盏茶时间？南宫将军非要一意孤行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条件？既然如此，那便战吧。听我号令，斩杀林啸天者赏百亿。杀。你怎么可能一招废我修为？你只不过是战神境初阶，而我早已是中阶，就算是面对高阶战神也有一战之力，杀你只不过是挥手之间。把底牌都亮出来吧，让你明白你是怎么死的。招完了万劫不复。爸爸爸，这不可能，这不是真的，这不可能啊，这不是真的。告诉
这不是真的，告诉我啊！告诉我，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啊！哈我罗家发达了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，整个京海都是我罗家的。哎、他们俩给我压下去，等着发落。为什么告诉我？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！为什么？啊！为什么？今晚过后，罗家从京海除名，谁同意，谁反对？嘿嘿，这就是你选的强大男人啊！三年前，你说你会守我一生，我便拼了命的救你。这三年后我回来，你却是一直推光婚约。这些我都不怪你，是你的选择而已。但你不该羞辱我，背叛我。你我之间该做个了断了。为了家族昌盛，我有什么错？你错了离谱。你已有婚约，却勾三搭四，不守妇道。你目光浅薄，不识真龙，错把罗家蠢货当成宝。你狂妄自大，自以为是，却不知这一切是有人在背后扶持。不是的，我宁家的一切都是我辛辛苦苦拼来的。不重要了，我会收回这三年来我给你的一切。从此以后，你我再无瓜葛。你什么意思？就算我们宁氏有人扶持，也绝不可能是你。就算宁氏集团有人扶持，也绝对不是你。你给我闭嘴！没你说话的份儿。你凭什么打我？就算你是将军，你有什么资格？你这种蠢货，打你都脏手。别，别说了。我承认对不起，可这三年来，你又给过我什么？林小姐，你未免太高看自己了。天爷，您这是何意？你宁家在京海属于末流，凭什么三年就可以达到别的家族两三代人都达不到的高度？你真以为自己是天之骄纵，商业奇才？我战神集团500亿的订单又凭什么要交给你？还请天爷明示，到底是谁在背后帮我？慢慢悟吧。林总，就算咱们真的有人扶持，也绝对不可能是这个混蛋。该你们了，说吧，该怎么解决？天爷，南宫将军，这都是误会，误会，误会。对对对，都是误会。天爷，站上来，尽管的争端都是罗家罗霸道所致，我们都是被蒙骗的，蒙骗的。哎，对对对，没错没错没错。天爷，我们呢不知情，所谓不知者无罪嘛。还请南宫将军和天爷高抬贵手，花开一面啊！蒙骗，是蒙骗。那个天爷和南宫将军想让我们怎么赔礼道歉，都行，都行。对对对对对，南宫将军，我等亲信罗把他确实不开。这样，我们尽力的道歉，要打要罚，绝无二话，好吧？绝无二话啊！对对对对，我王家也愿赔礼道歉，我张家也愿赔礼道歉，我赵家也愿道歉。我无缘无故就要遭你们审判，要将我打入地牢，而你们做错了事，只需道歉了事。既然你们喜欢将人打入地牢，那就将你们全部打入地牢。这位先生说话真幽默啊，真会搞笑，哎，真会搞气氛。对对对。你什么意思？听不懂人话。爷爷，南宫将军，在场的无一不是金海位高权重，名声很好，哎，对金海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凭他一句话，把我们打入地牢，我不服。不，憋着。我萧家在金海好歹也是顶级家族之一，就因误会把我等打入地牢，恐怕太冤枉了。没错，若把我们打入地牢，整个京海的经济民生就崩溃了，民歇业，车难行，
民不聊生。爷爷，你确定要这么做？这点手段危险，这点手段敢威胁我？天爷言重了，我等愿赔礼道歉。我等也是无心之失，罪不至死，何必赶尽杀绝啊？天爷，若赔礼道歉可以，但是要把我等打入地牢，是我徐家难以从命。我王家也不答应，我王家也不答应，赵家也不答应。你能得到天爷和南宫将军的庇护，的确了得。但是如果说金海离开我们，民生经济将倒退50年。年轻人，我奉劝你一句，凡事适可而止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否则引来金海世家名流的反扑，你拿什么打？是吗？当然，南宫将军武力高强，但是整个金海战神三里，大宗师千余，战将万军，此事更是有10万之众。如果他们一拥而上，南宫将军必死，倒是看你怎么死。战神三名，大宗师千余，战将万军，此事10万人。再加一倍也不够挥手可免。为了你那点可笑的尊严，让整个金海进战火，让1260万人流离失所，你还是人吗？啊，放肆！什么，天爷，你还要继续袒护他吗？要与整个金海名流为敌吗？那又如何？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徐泽明就向诸位郑重的倡议，诸位可愿意与我合作，共同抵制他天爷的强权霸凌？我萧家绝对跟随徐家，坚决抵制。我魏家跟随徐家，坚决抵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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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爷爷，看到没？民意汹汹，势不可挡，你还是放弃吧。自以为是，目光短浅。这金海名流确实该好好整顿了。好，既然你们找死，那我便成全你们。南宫离，带吩咐下去，3分钟之内先让徐哥过去。既然你们想玩，那我便陪你们。我徐家资产千亿，在整个京海也是数一数二的。这个将军身份最多不过100亿，你俩一个100亿资产的将军，3分钟之内搞垮我5000亿的家族，简直是可笑！你懂不懂少爷？别说是南宫将军，就是他天爷，3分钟之内办不到。我确实办不到，不过南宫将军易如反掌。将军的钱是在战场上，不是商场。他凭我哪有100亿资产？我1亿都拿不出来。但是要让你徐家破产，一条短信足矣。装什么？拭目以待。要让我徐家3分钟之内破产，除非有5倍的资金强势抵力。千亿，不可否认，这个数目任何一个家族都可以办到。但是3分钟之内，谁也得。既然你说拭目以待，那我就拭目以待，看谁能笑到最后。喂。不好了，集团销售不明聚集，股市暴跌，所有供应商来电要求解约，所有货商催讨欠款，金融总行总是发来款待令，有关部门上门查税，集团恐怕要什么？你再说一遍，到底是谁？徐总，你真的破产了？怎么可能？我不服，我不信整个金海没人能治得了你们。多帅，属下建议调一把大宗师连夜摸上去，渗透到敌指挥部，战斗打响，迅速突袭，一举摧毁敌指挥，敌军必死。此方案可行，接下来就由本部帅亲自带领，请慢。此事既有我提督，自然由我带队。喂，你说什么？有人要让我们徐家破产，简直找死！你先过去，有我心中的事。南宫将军，等我大哥一到，看你怎么猖狂！徐家主，
您大哥是？这莫非就是10万军马当中取敌人首级的徐震？当然，太好了，他可是战神境内巅峰强者，战神境内无敌。没想到徐家可以这么强大的真龙，太低调了。哎，这样，这个事儿结束，我做东。徐大叔，把家兄交出来，赏个脸，好吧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徐家主，可是南宫将军也很厉害，资产真的能追回来吗？追回资产那算什么呀？南宫将军，虽然你是个将军，但是我大哥以军的都帅，职位比你高，手握10万大军，权势滔天，更是前几天调京海坐镇，维护一方平安。你让京海动荡，正好与我大哥关系，他马一到，看你怎么跟他交代。什么？京海都帅，位置比南宫将军还高，手握10万兵权。宁总，咱们有救了！叶天成，你不是喜欢吹牛吗？继续吹啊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徐安肉，立兄真的是督管我们京海的？那不正好管我们吗？小家主，这等大事，徐家主怎能撒谎啊？嘿嘿，这下有人主持公道了。等他有空的时候，咱们继续，好吧？好。你还要庇护他吗？林啸天，如果你放弃他，想必诸位一定会一如既往的拥戴你做京海的首富，否则你将会成为京海的罪人。不自量力，徐正来了又怎样？好，好，好！既然你天眼要一条道走到黑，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啊！天眼，按规矩。您不管金海的死活，都帅完全可以取而代之，接管金海的一切事务。您拿什么庇护？我不相信他还有余力，让南宫将军发一条短信，让我魏家也破产了。叶天成，你倚仗的不过是南宫将军跟天爷，都帅有道，天爷将会被取代，南宫将军也损失惨重。我看你还拿什么叫嚣？你不是喜欢吹牛吗？继续吹啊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没错，我也不信还有余力。要不让南宫将军再发一条短信，让我魏家也破产了啊！不信，按京海所有名流世家的身计累计来算，是10万亿资金。除非有30万亿资金砸进来，否则无法撼动我的分毫。那么就请我们的南宫将军借使小刀，让我等。开开眼，看我们金牌世家名流破产是怎么一个光景？我也不信，对，我也不信，我也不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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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信！秦总，你看到了吗？一旦金海的名流团结起来，是何等的威风，何等的霸道，真是上流社会的风采，令人向往。高小姐说的对。他天爷压我等京海名流一头，我等无力反抗，还好我大哥前几日调入京海，与天爷分庭抗礼，否则今日还真的无法翻身啊！都帅威武，还请助我云氏集团一二。好的。叶天成，你不过外强中干，天爷和南宫将军已经被压制，你还不滚过来给京海的名流磕头道歉？天作孽，犹可活；自作孽，不可活。自取死路。既然他们不信，那就证明给他们看。下一个，萧家和魏家一并解决。谁敢在京海闹事？谁敢在京海闹事？又有好戏看了，先等等吧。林少天，你这京海还真是卧虎藏龙。让您见笑，来的是京海都帅徐震。来的正好。这京海首座管民，都帅管军，军民分治这是铁律，谁给他的胆子来地方事务插手？看来这京海不仅名流要管，这军方更要人。真的是都帅吗？不会有错吧？哎，没事，哎，这下咱们有救了。都帅大人位高权重，实力非凡，这下可以压制南宫将军的天赋，再找明星了。果然，咱们去拜见一下。啊，哎，没想到徐家还有这样的真龙天子，徐家要飞黄腾达了。看来以后得跟徐家多亲近亲近。哎，走，咱们一起去拜见，免得失了礼数。天成，你快跑吧，你南宫将军只能带着你跑，应该没人拦得住。我在你心里就如此不堪，一个都帅有何可惧？真是撞了南墙也不知道回头。
姚可秋，你管他干什么？他一个人想死，咱们谁也拦不住。我们徐家破产了，你可要主持公道啊！兄弟不必惊，为兄此次前来，清算了十万大军，还有一千名大宗师，把这里重重包围，更有一万辆坦克和火箭炮锁定，一千辆战斗机整装待发。但凡我一声令下，算是谁都要碎。我倒想看看，究竟是谁那么猖狂，敢让我们徐家破产的？萧家家主萧光忠见过督帅大人。萧家主有礼。督帅大人不远千里来为我等主持公道，感激。刚才有人让徐家破产，甚至扬言让全场世家名流统统破产，而且还要打入地牢。敢欺压金海名流，就是破坏金海安。是谁欺我徐镇的刀不利呀？魏家家主魏大人见过督帅。多谢督帅直言仗义，还请督帅救金海名流于水火。金海首座林啸天何在？是你有所为吗？天爷庇护，我等有冤难伸，有苦难说啊！督帅，你要主持公道，还金海名流太平。皇家也恳请督帅为金海主持公道，还金海一个太平。皇家也恳请督帅主持公道，还金海太平。赵家也恳请督帅主持公道，还金海太平。还金海太平，还金海太平，还金海太平。既然这林啸天助纣为虐，按照有关规定，接下来金海的一切事务由本督帅暂时接管，守护一方是本督帅的职责。既然各位有所求，那本督帅责无旁贷，绝无不息。那我想问问，到底是谁金海的安定大局？你站出来，督帅削了你的脑袋，以正国法，以捍卫我金海名流的威严。多谢督帅替我等主持公道。你是谁？宁家宁依然见过督帅。我听说过你，金海新一代的商业翘楚，很是了得。诸位放心，今天你们的冤来伸，你们的不公我来平。林啸天，你包庇外人，打压金海名流，意欲何为？怎么，金海大局不要了，金海的脸面不要了？你对得起你脚下踩着的3600平方公里的土地和金海1260万人民对你的信任吗？就是本首座做事儿问心无愧，需要向你汇报吗？地方事务归我管，你插手地方事务我造反吗？少给我扣高帽。你信不信我一纸文书把你告到国去？那是你的权利，尽管告就是了。看来你是铁了心要乱来了，我倒想看看是谁值得咱们林啸天首座如此庇护。你们两个站着，他坐着，想必林啸天庇护的那个人就是你。说出你的身份。连我都不认识，你是如何做到这金海督帅的位置？好大的口气啊，你到底是谁？督帅，他就是一个不思进取、碌碌无为的社会底层，被宁总分手之后跑来胡搅蛮缠，直接赶出去就是了。一个普通人怎么可能值得林啸天如此的庇护？他真的就是个普通人，我们宁总最清楚了。督帅，我们大学相识，他的事情我最清楚，平平无奇，家里也是普普通通，不可能是什么大人物。不过至于天爷为何包庇他，就不得而知。有眼无珠。你又连我都不认识，你是怎么做到金海督帅的位置？你果然是无法无天呀！欺压金海名流，搅乱一方平安，按罪当诛。林啸天他不敢管的事，本督帅来。林啸天他不敢杀的人，本督帅来杀。你们刚才不是很狂吗？啊，再狂啊！你们不是一条短信就能让我徐家破产吗？继续啊！有我大哥在，我看你们能嚣张到什么时候？有督帅主持公道，一切都是赤尾王粮，都是笑话。嘿嘿，哎，跳啊跳啊。南宫将军，为了一个被林总甩掉的废物，何必呢？放弃吧。当然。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当然。
维护一方的稳定是你我的职责。既然你失职了，那就暂由本都帅来主持大局。就算你捅到国主，也是本都帅。你又确定自己能承担得了后果吗？为守护金海而战，就算死我也不怕。既然你想死，那我就不拦你。别怪我没提醒你。来人，帮我把他们给抓起来！胆敢反抗，格杀勿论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抓起来！胆敢反抗，格杀勿论。等一下，你好好看看，这是什么？令牌，特使令牌。你是特使？谁的特使？你看看不就知道了。给你机会，别自误。你是特使又怎么？金海归本都帅管辖。就算你是特使，我犯了错，我照样抓你。侮辱特使令牌，找死！徐都帅，看在同朝为官的份上，提醒你一句，他国主特使。谁知道这令牌是不是伪造？本都帅今天一定要主持公道。徐正，南宫将军的身份无我作证，岂能作假？是你自己不承认吧？特使代表国主威严，你丢弃令牌还想斩杀特使，这是羞辱国主，大不敬之罪。谁给你的勇气？师尊吗？他师尊是谁啊？南域战区统帅段祺。他呀！放肆！不准侮辱我师尊！你才放肆！我看你是不想干，我现在就给国主打电话。你一个骗子，岂能知道国主的电话号码啊？些许小事，不用那么麻烦。怎么怕了？都这时候了，还吹牛呢？些许小事，不自量力。你还能嚣张多久？行，我就给你一分钟的时间。本都帅今天倒要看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这个时候了还敢大放厥词，这点儿我萧某服你。萧家主，谬赞了，就这张嘴还拿得出手？论吹牛，金海第一。哎呦，漏漏漏，恐怕是天下第一吧。我也是阅人无数，这样的奇葩我也是第一次见。赶快打电话找人吧，一分钟不过六十秒，已经过了二十秒了，别到时候又说时间不够了。段天阳还不配我主动打电话，你发条信息处理一下。南宫将军是不是和镇国王在一起啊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哦，刚才南宫将军发了一条信息，说金海都帅于震助纣为虐，包庇家人，冲撞镇国王，不知道此条消息真伪，属下求证一二。什么？南宫将军确实与镇国王一起？怎么做你看着办，如果镇国王不满意，那本国主也会不满意，整个战神殿，千余战神，十万大宗师，百万将士都会不满意。属下知道。于震，八蛋，别拉着老子撕。小子，装的挺像啊，人找到了吗？谁呀？哎，没找到，那就继续打电话找啊。这一分钟可剩下十秒了。恐怕是找不到人了吧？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。喂，师尊，我不敢。师尊，我不敢。说一分钟，绝不多一秒。现在可不。大哥，这怎么了？哎，金海都帅徐怎么连保密小本都忘了？不敢。金海都帅徐震，见过先生，还请先生高抬贵手。不问是非，
私了大军助纣为虐，你有什么脸求饶？给我一个饶你的理由！什么都别说了，带着你的人滚！会有人去找。是，先生。我被你害死了！滚开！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！现在还有谁不服？现在还有谁不服？事关生死，萧某还是不服。诸位，可还记得刚才所言？我们在场所有的人资金累积已经万亿，要想封杀我们所有人，三分之内必须30万钱。诸位，在场谁有这么大的能力，能够调动这么庞大的资金？没错，大家不用怕，你损失不小了。拿什么让我们破产？没错，三分钟内天下没有人能调动30万亿现金。就是，王国林，你他们干。是我荣师焉看中的男人，要封杀你们何须30亿？一句话足矣。嗯，不愧是本小姐的男人。你谁呀、啊？一会儿再说。我丽晶荣家长公主龙诗烟，谁敢欺负我男人，站出来！金姑荣家，我朝第一大世家，荣家怎么来了？金姑荣家，我朝第一大世家，荣家怎么来了？家主，因为荣家有10大战神坐镇，富可敌国，天下各国君主王室都不敢轻易招惹，国主也忍让三分，绝无仅有的庞然大物。看上你个混蛋，知道晋升就好，否则让你血溅五步。我帝京荣家选中的人，岂是你们能够侮辱？再敢放肆一句，杀无赦！来人，献礼！帝京荣家，你到！北域金矿盖一条，邓和尚东海四人旅游岛一个，盖七星级游轮邓和尚。初次见面，一些俗物微不足道，还请先生不要嫌弃。无功不受禄，先生说笑了。我的以后都是你的，因为你是我的，因为你是我的男人。林总，这个混蛋居然背着你，还是帝京荣家的人，难怪今晚敢大放厥词，也不要你给的1000万，就是找着下家了。居然另有女人，我看错你。一条金矿脉，价值何止千亿。见面礼都能超过现场所有人的身家底蕴，荣家势力恐怖如斯啊！有荣家相助，让我能破产易如反掌。他们谁成？还会让我徐家3分钟破产？原来背后有帝京荣家相助，难怪天眼对他庇护，难怪我大哥贵为督帅都不得不低头。干了些怎么了？徐家彻底没救了。徐家主，从今往后，京海再无徐家，我徐某愿以死谢罪。徐先生网开一面，给我徐家留下传承血脉，小孩是无辜的呀。成先生了，品行纯良，无恶行者可活。啊，多谢先生，多谢先生。你们还想试试？我肖某愿以一次谢罪，求先生，求先生，网开一面。王某愿以一次谢罪，秦先生高抬贵手。张某愿以一次谢罪，请先生高抬贵手。王某愿以一次谢罪，先生高抬贵手。务必查明清白之人，
不可错杀，更不可杀错。嗯，找个地方相亲如何？也好，是该聊聊了。外面人多眼杂，不如去我家他的酒店。长夜漫漫，我是时间漫漫。也好，带路。等一下，宁总，有事吗？三年未见，你背着我找了他？我要是说是今天才认识他的，你信吗？我不信。既然你不信，你还来找我干嘛？我需要一个解释。有这个必要吗？你少在这打哑谜，叶天秋，你这个渣男！你明明跟宁总有婚约，你还找其他人，难怪你今晚敢大放厥词。你仗他的事是吧？叶天秋，你这个渣男！你仗他的事是吧？你敢打我？我说错了吗？以前有南宫战神护着你，现在又有这个荣小姐，说到底，你就是个躲在女人背后的渣男。有本事你自己站出来呀！你也敢打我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有强迫症，看到你脸肿了一边，心里有点不舒服，现在舒服多了。你什么你？就你，凭什么在这儿说话？他将军，我战神，再敢废话。照打！我跟你拼了！管好你的嘴，否则我把你缝上。还是说你也想尝尝被打入地牢的滋味？你叶天成，你今晚表现确实很出色。我也想过，三年后的今天，你或许成为了大人，让天爷敬畏，让南宫战神服从，凭自己的本事镇压整个京海名流，抬不起头来。不过今天看来，你只不过是自以为是，痴心妄想罢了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照打是自己的事。三年前你是何等的骄傲，三年后的今天却变得夸夸其谈、自以为是。就算你今晚出尽风头，镇压整个京海名流，那又怎样？不过是靠女人吧。现在的你让人失望、恶心。我很庆幸能够跟你解除婚约，看在过去的份上，提醒你，做人终归要靠自己，做男人更要挺直腰杆做人。你不过是一个只会站在道德制高点上谴责别人的蠢货罢了。走吧。叶先生，这位是前女友。哦，原来如此呀。嗨，前女友，谢谢你啊，将这么优秀的男人让给了我。蠢货，就你怎么可能配得上叶先生？你说我们宁总配不上这个渣男，凭什么？就凭我疯吗？林小姐，看来你对叶先生一无所知呀，要不要透露一点，让你后悔一下？用不着，我宁毅然的男人应该雄霸天下，高高在上，而不是躲在女人背后胡诌。他这种男人不值得我活。那真是太好了。龙小姐，你贵为第一世家大小姐，身份何等，而他软弱无能，一事无成，还与南宫将军暧昧不清，为何甘愿接盘做人人厌恶的第三者？林小姐，我贵为第一世家千金，有着自己的骄傲和尊严，论样能力、见识、财富、威名，追求者呀更是不知道有多少，可是为何偏偏看中了叶先生呢？如果他能想通这些，就不会放弃叶先生。对哦，这个世界上啊有两种病不要看，一种是穷病，一种是叶先生，车来了，咱们走吧。叶先生，车来了，咱们走吧。无可救药，装什么装，还不是捡我们宁总不要的垃圾，一对蠢货。你行，你冲动了。宁总他们太欺负人了，连个随从都敢随便对咱们这样指手画脚，盛气凌人。即便是随从也是战神，你我惹不起。你说荣小姐身份高贵如九天凤凰，自身条件更是无人能及，为何偏偏会选中她？宁总你想说什么？会不会咱们真的错了？天成他不可能，一定是这荣世言故弄玄虚。他是第一世家大小姐，随便找个人家岂不是一向大方？抬高叶天成的身份，才能显得自己有眼光。你是说荣小姐故意？算了，跟我们没关系了。叶天成，我一定会带着宁氏集团跻身一流世家，追上荣家步伐。或许到那一天，你就会明白，
人只有靠自己才会强大，软饭终归不长久。若那一天你被弃之于流浪街头，我宁依然会跟你一千万，只求你回我。林总，国家幸福就行。世子，林总带到。今晚的酒会很精彩啊，可惜你那500亿的订单拿不到了。你是谁？找我干什么？自我介绍一下啊，帝京武家世子，武家未来第一继承人，国主准孙女婿，武吉道。什么？你就是武吉道？世子可是来助我们宁氏集团的。既然都知道了，那就好办了。想不想一飞冲天，平步青云啊？想，想世子助我们宁氏集团。需要宁氏集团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？嗯，好，你，他聪明。我不希望跟蠢货聊天。林总，我先出去吧。好吧。战神集团京海分部只给你500亿而已，我可以给你1000亿，但是有个条件啊，我家中缺一小妾，没名分那种哦，能接受吗？以武世子的身份，身边并不全，我不认为自己值1000亿，这背后的风险恐怕不小吧。不过，只要武世子能扶持我宁氏集团成为京海第一家族，那我宁依然便答应。你不仅聪明，还他妈懂得取舍，我喜欢。嗯，好，京海市开发区最大的商业开发项目，预计利润200亿，你的了。那就多谢世子了。哎，喝茶。既然是相亲就坐那儿，咱们走一下正规流程啊。你先还是我先？你是优先，如何？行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你搞那么大阵仗，你不知道我是干嘛的？真不知道。那你家中长辈让我来，我就来了。职业保密。哦，行，那你问吧。不在问问别人。你人我已经看到了，颜值和气质都符合我的审美。工作不方便说，其他的就不需要知道了。我这边不需要彩礼，不用买房，不用买车，因为我都有。嗯，小弟你一堆问题，你问吧。你来找我是干什么？爷爷特别疼我，他老人家物色的你，我就来了。给爷爷？爷爷是谁？刘义武。怎么证明他是你的？您老人家还真是念念不忘啊。不过我的命是您救的，我的一切是您给的，就算天塌下来也会护您孙女周全。知道这信上的内容吗？爷爷说不能拆开，还说你是大有本事的人，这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能难得住你，还会娶我，所以我就来了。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你果然很聪明，不过你真的愿意帮我？以你荣家大小姐的身份都解决不了的事儿，肯定不行。不过你放心，天塌下来我给你担着。以你荣家大小姐的身份都解决不了的事儿，肯定不行。不过你放心，天塌下来我给你担着。太好了，爷果然没骗我。你就不怕我没本事帮你吗？不怕，我相信爷。再说了，能让林啸天敬畏，让战神南宫离臣服，你绝对不简单。我可不是宁依然，不识真龙。说正事儿。爷爷病情加重，三叔跳出来勾结武家，想要争夺家主之位。当然，这和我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他想利用我跟武家联姻，这我可不答应。我爸拦不住，所以武前武凡天不是死了吗？武凡天死了吗？不知道啊。
不过现在武家是他弟弟武修罗当家，传说想要突破战神境，这天下除了战神殿殿主恐无人能及，也不知道真假。我听三叔说漏了一嘴，这次武家与我荣家联姻真正的目的是想壮大实力，问鼎战神殿殿主。看来有人动了不该有的心思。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就先这样，过几天我陪你去趟地境。啊，那个你今天都这么晚了，你要不就休息。哎，不是，哎，你这茶还没喝呢。大人，你没事吧？你说金钱、地位、权势真有那么重要吗？开开心心活着不好吗？对于我们这种战士而言，每天紧张的训练，不知道哪天就会战死沙场，自然渴望开心活着。可对于富人而言，不赚钱就天天无所事事，加上身边各个富贵显赫、耳濡目染，自然渴望金钱、权势、地位。所以啊，环境改变人，人适应环境，人类几千年历史大抵如此。你看的倒是通透啊。大人。进。禀告大人，刚才接到段天涯的道歉电话，这话中有求情之意，您看怎么回复？私调大军罪不可恕，念在其一身实力久领不易，下为普通将士，驻守边关十年，期间不得偏心。是，大人，这国主秘书打来电话，说国主有事找您，您方便的时候回个电话。哎，喂。金海的事儿我听说了，没想到徐镇居然敢私自调兵。你打算怎么处理？一路到底啊，驻守边关十年。这个处罚太便宜了，既然你做出决定，那就饶他一命。找你是武家的事，听说荣师烟找你去了。国主的意思是特情司密奏，武家暗中拉拢权臣，有不臣之心，此事交给你全权处理。探亲期间呢，国主，这些事能不能就别烦我了？臭小子，找打是吧？你不上，难不成让我这把老骨头上武家世子武吉道去京海？我肯定会找你，你看着办。还有事吗？北凉王去帝京递交国书，您对外放话，他的三个女儿个个都是草原明珠，随便您选一个作为妾，三位都选也行。胳膊上能跑马的明珠啊，让他们先回去吧。大人，还有一事，这东满长公主、西海神女、南域圣女，不知从哪里听说北凉王被放出的消息，都在朝帝京赶来，想要与您联姻。让他们都滚，不然给他们东北灭队去。是大人。哎，一大早给我打电话干嘛呀？大人，刚接到消息，您老家被人强拆。什么？马上派车送回去。家人，南宫里，我父母和村民都不知道我现在的真实身份，你们几个就别跟着了，免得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您的安全，这天下有人能杀得了我？也好，我们就在原地等候，有需要随时电话联系。缺烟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少给老子装死了啊！老子数到三，你要再不开门，我可就冲进来了！兄弟们，给我喊！开门！开门！你们又来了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你个老东西，知道开门了啊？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给你们的最后期限。你乖乖的把拆迁协议给我签了。否则的话，我们不想睡到半夜，不然房子塌了吧？啊！你们坏事做绝，会有报应的。我们又没多要，你们按照规矩补偿，就马上说。咱们给你们脸了是吧？啊，就一半，爱要不要？把老子惹毛了，一半都不给你们。真是太猖狂了，老头子，报警！哟呵，你个老不死的报警是吧？啊，我让你报，我让你报，去，
把周警官叫过来。难道他们像上次一样不出来怎么办？那就他妈给我埋房子里，快去！我跟你们拼了！住手！是哪个不长眼的敢坏我的事啊？快去！我跟你拼了！你个老不死跟我玩横的！我打你！住手！哪个不长眼的坏我的事啊？我立了！天成，是我吗？我的儿啊，妈以为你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儿子，让妈好好看看，三年了我。妈，有什么话咱们一会儿再说。他们是谁啊？是宁氏集团派来的，说是要拆了盖商场，但又不按规定补偿。宁氏集团宁依然。是不是他不知道上次把你爸打得吐血住进医院好几天才恢复，今天要不是你及时赶到就再也看不到我们了。林医生，你怎么会变成现在这样？儿子，宁依然跟你有婚约，按理说他不该这样，是不是另有隐情？儿子不好，刚才你打的这些人都是地方一霸，都是混混，我们家惹不起，你还是快走吧，你走，快走。他们心狠手辣，你快离开金海，找个地方躲起来。妈妈，放心，今天有我在，我保证没有任何人能伤你们一疙瘩。你拿什么保证啊？他们可是混社会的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，你快走吧。是。你过来。你们他妈都是死人呐！给我滚！你过来！你臭小子，你敢打我？打你个去！换我不喜欢说第二遍。说，谁派你来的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彪爷的人。你敢得罪我？你们死定了！彪爷，知道厉害了吧？赶紧给我跪下磕头道歉，不然我让你们竟然全家死光！啊！让你嚣张，让你威胁，让你打我爸妈，让你为我一方，让你帮你财神。别打了，我服了。说，谁让你来的？是宁氏集团的二公子，他说看不惯你们，一定要拆你们家房子，而且只给一半的钱。哎呦，我们就是看钱办事，你就是饶了我吧。现在给你的彪爷打电话，走，让他死。爸妈，你们放心吧，我能解决。三年没回来了，特别馋你做的红烧肉。好，儿子，妈这就做去。做什么做呀？我们无权无势的，你能打又怎么样啊？他们人多势众，你能打几个呀？赶快跑吧，再玩就来不及了。儿子，你还是走吧。爸妈，你们放心吧，他们老大来了，咱们说开了不就好了？走，咱们进屋说。他们认亲不认人，可不是好说话的呀。三叔，在家吗？他们可不是好说话。三叔，在家吗？三叔，三婶，我上次跟你们谈的条件考虑的怎么样了吗？你语气便宜别人，你倒不如照顾一下家人嘛，对吧？天成，你和那些拆迁的有什么区别？给我滚出去！我不能这么说啊，三叔啊！我要不是看在咱们是一家人的份上，我都不会来的。他想低于市场价六折的价格买我们家院子，这不趁火打劫吗？买下后的拆迁手，看来你是有把握拿到全额补偿，中间四成利，好手段。不过我们家的院子不卖，不卖，不卖！你们连一半的补偿款都拿不到的。我多给你们一层，我是摊着风险的。那要是补偿款拿不到，我就砸到自己手上了。哎，要不是想着我们是一家人，你以为我愿意来掺和这事啊？要是不愿意掺和，就别掺和了。好，我倒要看一下你哪来的自信，你别回头来求我。我也倒是很好奇啊，你哪来的自信能拿到全额补偿？除非……行，不卖算了。刚才是谁打我兄弟啊？哎，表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正好。他们这家人，他们还嘴硬不肯卖。您看，不肯卖，那就别卖。兄弟们，把他们房子给我扒了！你要是敢反抗，给我死里头！兄弟们，把
他们房子给我扒了！你要是敢反抗，给我死里头！哎，三叔啊，这彪爷都亲自来了，我劝你们赶紧签了吧，要不然你别说补偿款，命都保不住啊！千成，你不是嘴硬吗？我劝你好自为之啊！没人可以在彪爷面前嚣张，你要是不想你爸妈出事，你就赶紧签了，到时候别来怪我这个当哥的没有提醒你啊！现在后悔晚了，想要赔偿款，莫忘记。千成，这个时候了，我看你真是不想活了。你三叔三婶，千成不懂事，你们一把年纪了，你们也不懂事啊！我劝你们赶紧过来跪下求饶，恳请彪爷网开一面，或许你们还有一线生机，否则你们这个家就毁了。爸，别听他们，你太冲动了。彪爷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咱们一般见识，只要您给咱们一条生路，协议我们签。你要死了？你敢威胁彪爷，真是无药可救了。你闭嘴，滚！彪爷，彪爷，你干什么？多有冒犯，见谅见谅。彪爷，你怎么给他跪下了？不想死的，都给我跪下！哎，你们这……天成，他们这是……你认识我？临街档口，在下跟天爷去过。林啸天的人，起来吧。在下天爷座下第二战将苏彪，先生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叫我彪子就行了。他是怎么回事？他说能买下院子，让我安排全额拆迁赔偿款，事成之后跟我二八分账。我妈他二好啊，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我跟你没完。你联合外人欺负家里人，你怎么那么坏？妈妈别生气，交给我来处理。那宁家二公子说一半赔偿的事儿又是怎么回事？确有此事，但您爸妈肯猜，我们又不能真的下死手，所以加上他主动找上门来，我就想合作一下，这才请先生惩罚。这院子确实太破了，既然当地官府想要发展经济，要这一块拆迁的话，我们也不好阻拦，影响了左邻右舍的生活品质。不过这拆迁补偿款一分不能少，那这样高于市场价五倍，您看这样成吗？你还有涨价的选项？没有没有，那个多出来的是我私人补贴的，就当是给您赔礼道歉，请您高抬贵手啊。爸妈，你们觉得呢？这市场价就行，咱们不占别人便宜。对对对，多一分我们都不要。这多出来的钱，咱们就当做医药费，还有精神损失费。我们也可以拿着钱换好点的。儿子，这样做有问题吗？是，没问题，没问题的，没问题。哎，还愣着干嘛？快走，快走！这是相关部门出的标准合同，绝对没坑。哎，您看一下。哎，爸，放心吧，不会有问题。签。希望你们以后不要再乱来。我们小老百姓活着都不容易，经不起折腾。是是，那个，您看我现在去就转账，怎么样？回去之后告诉林啸天，把这个拆迁项目拿出来，每家每户按照比市场价多一成的补偿款来补偿。是是是，走走走走走走。这个项目不是林氏集团在做吗？你把它拿给别人。林依然来了以后，你怎么跟他说？不用管他。你俩是不是在闹矛盾？为什么？你是不知道，街坊邻居的赔偿款都比市场价低，不签字就打人。我们家更是只给一半，我不相信他不知道这事儿，这不欺压老百姓吗？这样的女人，咱们家高攀不起。万一他是真不知道呢？我看他不像那样的。刚才不是说了吗？是他弟弟指使的。那也是他公司。他家人脱不了干系。行了行了，咱们回屋里，回屋里啊。喂爸，三叔家的拆迁补偿协议刚才下来了，五倍赔偿。怎么可能？一般的补偿款吗？别人答应。我亲眼看到的，协议都签了。他们家院子价值300多万，五倍就是1600万以上，发财了吧？您看院子可是祖上留下来的，不能让他们家独占。
我马上把老爷子带过来。可要是三叔家他们不肯分怎么办？他敢！儿子总算回来了，都是你爱吃的，多吃点。哎，你这次回来还走吗？瞧你说的，孩子大了都是以事业为重，咱可不能拖后腿啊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就是心里面。爸，爸，二哥，二哥，二嫂，吃饭了。哎呦，这么多好吃的。哎呦，嗯，香，今天正好吃饭啊。爸，去。天成回来了，大好事，咱们一家人吃个饭庆祝一下啊。天成，听说你下的彪爷那家伙认怂了，而且那个补偿款还翻了五倍，不错呀！哎，老二老三，这补偿款你们一家一半，有意见吗？爸，我们意见全听你的。爸，李一鸣啊，您这分法不合适吧？怎么，我说话不好使了？啊，我还没死呢，这家我说了算啊，就这么办。爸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您先别着急，咱慢慢说。你没别的意思，明天板着个臭脸给谁看了？ 我没有。你没有，没有就好，如果有了那就是不孝。当心老子还是从祖母里给换走。我爸，您怎么可以这样？老三，你家什么时候轮到女人说话了？爸，我不是。你不是？老三，表个态，这钱给还是不给？啊，要不咱再商量商量？还商量啥呀？啊，你这想做奶三，你想把我气死啊？我没有。爸，您太偏心了。当年分家，这个院子值100多万，我们可是拿了200万给二哥家买商品房，还送了一套家具，他们家可是一分没出，现在要来分补偿款，我不服。不服？你不服给我变上，这是叶家，叶家我说了算。你说句话呀。一妹，话不能这么说，分家说的是只是你们住，并不是产权也给你，这个是主宅，怎么能给你们家？我也不想要这么多，一半就够了。再说天林马上要结婚了，没车没房，对方是不答应的。你也不让叶家过来香火吗？他敢！可我们家天成也要谈婚论嫁，也要花钱呢。不是有1600万吗？一人一半，也有800多万呢。这样吧，爸，给你们住一块啊，有什么事儿了，你可以搭理搭理，帮帮忙。爸跟我们生活，我没意见，可补偿款不能这样分。给你脸了是吧？啊，爷爷，你要是再拍桌子的话，他可就倒了，到时候谁都没饭吃。长辈说话轮得到你插嘴吗？啊，就是，这么大的一点规矩也不懂，亏你还是当兵的，裤子上没教你上下准备吗？大侄子，话可别乱说，传出去让人家笑话咱们老叶家没家教。老弟呀、啊，咱们叶家爷爷才是家主，爷爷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才出去几年啊，你不会连这点规矩都忘了？算了算了，都给我闭嘴，都别说了。小兔崽子，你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我们家穷，这桌子要是拍坏了可没钱换新的。当年为了给二伯家买房子，我们家可有不少欠款。我当年没钱上大学，找二伯家借，二伯可是一分钱都没借，现在有脸来分补偿款。行，那咱们就好好算算。话不能这么说，不是不肯，当时确实穷，没钱借。天成，你说这话就让人寒心了，我当时可是留你吃了顿饭的。是留我吃了顿饭，你们家的剩饭剩菜那味，我到现在都记得您的好。你记住好就行，当年家里穷是没办法嘛。是啊，我看我爸一走你们就出国旅游去了，是怕我和我爸回来再找你们。这孩子，那不是奖励天灵吗？我父母的起来言而无信。行了行了，这些鸡毛蒜皮的事儿现在有什么用啊？啊，还犹豫家教了？
不当晚的事儿，什么分就按我说的办，就这么定了。支付宝到账1100万元，是不是老三家的补偿款到了呀？支付宝到账，是老三家补偿款到了。把手机拿出来看一下，补偿款。啊，你看，啊，你看，在呀，哎呦，快呦，是真的，他妈的命令。哎呀，真的，给我捶捶。哎，好嘞。哎，干什么打我啊？这是你配看的东西。妈，把手机拿好了。这钱谁也没走。放肆！这个家还轮不到你做主。爸，管管你吧。这事儿要是丢的是叶家祖宗的脸。你们这些老一辈的要是不在乎，那我小一辈的也无所谓。什么跟你爷爷说话的？就是。这么大的人了，一点都不懂事。看我们家天林多懂事，你这个当弟弟的，那跟天林学着点，别逼他没兄弟。学他联合外人，如何骗取长辈的钱？说八道，信不信我揍你？哎呦呦，爸，你二哥要揍我，你同意吗？我是二伯长辈，揍你天经地义，谁也说我不成。妈，既然爸不管事，我来管。妈，既然爸不管事。我来管，你管，你想造反不成？老二，你坐下，我今天倒也看看他能说出个什么理来。爷爷，二伯，这凡事呢讲究一个理。既然你们不想承认这当年分家的事儿，也行，那就把我们当年给你们的200万房费还给我们。对，还有这家具，加在一块儿230万，没问题。凭什么呀？那是你们给的，又不是借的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给了你230万就可以平分拆迁款了？没错，给了钱的话，那当年分家的事儿自然也就不算数了，于情于理都没问题。但是要是不给钱，那可不行，而且还不能从拆迁款里扣，一码事归一码事。有道理，当家的，太给了。陈成，你这是？好，钱打给你了。可以分了吧，现在一共1700万啊！我刚刚可是听清楚了的，两家平分那就是850万啊，可不能少了啊！当场分清楚，免得以后出乱子。爷爷，咱们这个不得分四份啊？你不得留一份给自己当养老啊？为什么分四份？爷爷，养点事儿还用你来管吗？没错，我们家养，你们还像以前一样，每个月多给点赡养费就行了。刚刚不是你们说让爷爷跟我们一块生活吗？赡养费的。你们就按照我们给你们那么多给就行。不用不用，爸还是跟着我们生活，毕竟习惯了。别磨叽了，快分钱吧。爷爷，确定不分一份？我分一份。那分一份还是三份了，怎么变成四份了啦？大姑不也是我们家人吗？不应该给他一份啊？嫁出去的姑娘用不着。就是，嫁出去的女人泼出去的水，不能分。大姐对我们那么好，你们简直是昧良心。好好好，别说了啊，三份就三份，老大嫁出去了就不用给了。爸，你这是。爷爷，分三份我们家就分不到多少了，我到时候我拿什么给你娶孙媳妇啊？爷爷，要就分两份，反正到时候二伯家要是不养您的话，这不还有我爸呢吗？闭嘴，我什么时候不管呢？天成，你跳脱离间，伤害家人感情。爷爷，确定这一次咱可得立字据。还用听见怎么分着？行，离职去就离职去。妈，摘下我一共330万，每人110万，免得说咱贪得无厌。哎，等一下，不是1700万。怎么变成330万呢？没错啊，就是1700万，我听得清清楚楚的。你们别想骗人啊！你们想多干，这可不行。天成，你想干什么？爷爷，这拆迁补偿协议上写的清清楚楚，拆迁补偿单，白纸黑字儿。你们要是不信，我可以拿出来给你们看啊。不管那么多，明明收到1700万，别想耍赖。是1700万。但谁告诉你都是补偿了？为什么写的330万？明明只收了1700万，我只认这个数，我也自分这个数。爸，老三家也太心狠了，你可要主持公道。爷爷，这事儿我不同意啊！
只能分1700万。说好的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咱们这刚刚签的协议里边清清楚楚的写着呀，是分补偿款，三份，一份110万，有问题吗？那多出来的是给我们家的医药费和精神损失费，那是赔偿款，不是补偿款，凭什么分给你们？撒谎！想多占干都没有。爸，老三家这么玩，我可不答应。你可要主持公道，否则别怪我以后不赡养你。我们玩什么了？多占什么了？这协议上明明白白写的是330万，是你们想占我们家便宜才是。我家男人抹不开脸面，不想跟你们闹。我可不怕你们。妈，没事儿，有我呢。没错，我儿子回来了。你们别想像以前那样占我们家便宜。这110万你们要不要？不要，我懒得转账。老三，雨佳，过分了，你非要这样吗？爸，你说句话，否则别怪我闹。爷爷，这分法我不服的，你要是不出来主持公道，我可就不认您了。老三，你儿子不懂事儿，你也不懂事了啊！今天必须把所有的钱拿出来分了啊！要不是我今天撞死在你屋里，让街坊邻居戳你的脊梁。哎，表爷，您怎么来了？你也不说一声，我好出去外面恭迎嘛。表爷，大驾光临，您是蓬荜生辉呀！哎，请上座。老三媳妇，啊，碗筷呀。表爷能来，那可是我们叶家呀天大的面子。表爷，你怎么来了？有没有个准备？真是不好意思。没事啊，上次的事情有安排了。爸，这位就是江湖上鼎鼎大名的表爷，金海首座天眼。麾下第二战将可厉害着了，上次答应说给天里安排经理，这次啊准来通知的。我们老叶家的祖坟冒青烟了，咱们天灵又出去了。表爷，老朽有礼了。表爷一点规矩都不懂，你们快写下以恭迎表爷的，一点规矩都不懂。爸妈坐着就好，他还不配让您二老占您。放肆！怎么跟别人说话的？就是得罪了表爷，害得我们家天灵丢了工作，我可不答应。哎，表爷，他有理。我做事要经过你同意。是是是，不敢不敢。让开。先生，冒昧来访，还请先生恕罪。表爷，怎么还给他姓名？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先生，这些人对您出言不敬，要不要处理一下？爸，您觉得算了，终究都是一家人。既然我爸说算了，那就算了。跟他们说说，拆迁补偿款多少？是，拆迁补偿款一共330万，多出来的就算是医药费和精神损失费，确实少了点。天黑之前。我还能调出3000万，如若不够，先生您说个数，2日之内我一定如数奉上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哎呀，反正都是赔偿款，那何必分那么清楚嘛？爷爷，您说呢？不管怎么样，这些钱就是因为崔先生来的，必须拿出来全部分了。看来你们还是没有看清局势啊！看来你们还没有看清形势啊！也罢。之前你们欺负我们家欺负习惯了，现在一时也不好改。不过从今往后，你再敢向我们家招手，我就对你们不客气了。丧尸，你不客气，你试试。原本一直忍着，想跟家里人和和气气的。既然不想吃饭，那就都别吃。臭小子！你敢掀桌子？你疯了！老三，管管你儿子啊！天成，你怎么就这样？简直是大逆不道！你怎么能顶撞你爷爷？没大没小的，简直胡闹！儿子，干得漂亮！什么叫顶撞？什么叫胡闹？你不关心我，儿子关心我，为我撑腰怎么了？这个气，我早就受够了！爷爷，本来我想念着情分，不去追究以前的那些烂事，还给你们每个人都准备了一份大礼，看来现在是用不上了。你们这群人，在我们家被暴力拆迁的时候，
不想着念着是一家人过来帮忙，这叶天林还联合外人想要谋取我们家的院子。哦，补偿款现在有了，你们现在一个个又跳出来平分，平分也行，可是竟然还要把我大姑给摘，你们真是丢尽了老叶家的脸。放肆！你们晚辈有什么资格说长辈？老三，这就是你管家的儿子啊。二哥，天神说的话虽然难听，但也不是没有道理。要分，大姐那份不能少。你还敢顶嘴呀、啊、你？爷爷，说话不用那么大声，听得见。补偿款也不用什么平分了，330万我都给你。我们家不要，你想给谁给谁。妈，你相信我吗？你这孩子说什么胡话？妈还能不信你？好。那这330万的补偿款就都转给他，我给您换一个更好的房子，抱你买。好。支付宝到账300。爸，三这么多钱，放里面不安全，我替你保管。老公，补偿款1700多万呢。对对对，爸，数目不对呀、啊。老三，这数目不对呀、啊！你的家什么时候轮到女人和孩子做主了啊？你拿出你男人的威严，好好管管他们。不能这么分。妈，看来这个家咱是待不下去了。爸，你是留在这儿还是跟我们？数额不对，你不能走。臭小子，敢找一个试试，我打掉你腿。今天这钱不分好就不能走。先生你先走，这点小事交给我来处理。你不能走。啊，走。表演，你谁敢动一下废了。你看你就知道委曲求全逆来顺受，结果呢他们不仅不念你的好，反而蹬鼻子上脸。今天要不是儿子在，我非被他们欺负死不可。笑笑就知道傻笑。妈，我爸以前在中间很难做的，你理解理解他，事过了就过了。看在我儿的份上，我不跟你计较，还是我儿子厉害。今天给出去330万，收回当初的230万，这一进一出差了100万，但是大头保住了我。更重要的是，出了我这几年心中的恶气。妈，爸，彪子过来找我肯定是有事儿，我过去找他聊聊去。好，去吧，儿子。说吧，来找我什么事儿？求先生救救听爷。听爷按您的吩咐，去宁氏集团谈收购的事情，结果抓起来了。你出手的地精一个世子，我提到的随身保镖，据说也是战神级的高手。人现在还在宁氏集团吗？对，宁氏集团将举办奖金宴，他们还广邀金海名流观礼，说是要当众判决天爷。多带些人。把我父母带到天宫一号好看看，我去看看。明白，不行现在出手不行。看来这五家是要借林少天君的这金鱼鱼。哎，打扫卫生的，你没看见这么多大人物都来了吗？东西拿开拿开拿开，你这脏水要溅到我身上，你一辈子的工资都还不起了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我马上走。臭死。等一下。这张老师真是你啊。天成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我过来办点事儿。您这是。退休了闲不住，赚一点是一点，帮孩子减轻点负担。张老师这样，咱们留个联系方式，以后有事儿您找我。今天晚上的话我请您吃个饭。好好，儿子，我怎么看你这个人这么面熟？他是不是叶天成？是的。叶天成，你昨天是不是欺负我女儿了？张老师，要不您先回去，别惹了一身麻烦。慢着，我让你走了吗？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当年要不是张老师让宁依然成绩突飞猛进才能考上大学，你就是这么对自己的儿子吗？不可能。我女儿天资聪颖，就是没人辅导照样考上学，何况她
还本身就是老师，这是他的职责。好了，别给我打岔，说凭什么欺负我女儿？欺负我姐是吧？哼，信不信我找人弄死你？欺负我姐是吧？哼，信不信我找人弄死你？你的事一会儿再说啊。你给张老师道歉。凭什么？他是一个打扫卫生的，我为什么要跟他道歉？宁家马上成为京海一流家族，我妈就是京海阔太，而我马上成为京海大少，给他个搞卫生的道歉，他配得上吗？算了算了，一点小事办不着。张老师，有些人啊，就是你越对他好，他越蹬鼻子上脸，这个事交给我来处理。你要弄死我，我给你脸了是吧？啊，当年追我姐舔着脸各种讨好，现在长本事了。还有这三年你死哪儿去了？我去干什么了？你姐没告诉你们？也就是说当年我为了救你姐差点死掉，你们全家人都不知道。啊，我们凭什么管你的死活啊？说你凭什么欺负我女儿？这位女士，有什么事好好说，说开了就好。我让你好好说。这是宁氏集团，我宁家的地盘，你不过是我宁家找的一个清洁工，你有什么资格讲本少做事？郑老师你也敢打？我要是没记错，当年郑老师也是你班主任。打我？保安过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找死呀，少管闲事。今天谁来了不好使，我一定要弄死你。怎么都不敢上了是吧？给我上。先别动手。少爷，你什么意思？这宁氏集团都是我家的，你怎么敢阻止我儿子报仇？王母，妹妹您随便处置，但是他不能动，他是将军，林少跟这些保安都不是他的对手，咱们会吃亏的。管他是什么东西，敢动我儿子就不行。啊！你敢打我？打你都是轻的，不服？好啊，难怪你一回来就欺负我女儿，原来你是找了一个狐狸精啊！你死定了，我一定会告诉依然，让他甩了你。不够，刚才拿着手打我的自己坐下来，然后跪在我面前啊，还有一个老太婆敢管我，我让你们都老婆不想好过是吧？好啊，成全你，让你打张老师，让你打我爸，让你暴力拆迁，让你偷钱补偿款，让你欺压百姓。我还是拍皮筋打人爽。我叶天成，你敢打我儿子，我跟你拼了。我叶天成，你敢打我儿子，我跟你拼了。大人如何处置？救人要紧，这两个垃圾回头处理也不迟，你派人把张老师送回去，务必保障人。天成，是我连累你才对，你自己要小心哦。儿子，我看没事吧？儿子，我站住！混蛋！我一定让你不能好死！你告诉我女儿，把她甩了。吴明胜，你们先去医院看看，今天的事我一定会告诉你，替你们讨回公道。儿子，先去医院，别留下什么后遗症。所有的事情安顿事情。雷玛，怎么了？什么？好，我知道了，马上过来。世子，叶天成和南宫将军过来了。他打了我妈和我弟，叶天成我自己能处理，南宫将军有些棘手，您可得替我做主。来的正好，我今天就把他和林秀天一并给收拾。
哎，不过这南宫离倒是有点本事啊。不过本世子有信心吧？更何况今天我还带来了一位战神顶峰强者，发现南宫离不足为惧。至于那个什么叶天成，不知道他有来无。他怎么来了？这下可以好戏看了，我还就不信了，帝都有我家在，他还能翻个天不成？啊？吴家势力强大，但是吴家势力滔天，军政两界，谁不得几分面子？就算国帅也要掂量一二。我听说吴家世子是国主的准孙女婿，不知是真是假。而你这种身份，荣家也得低头，看他怎么猖狂。二位，翻身就在今晚，咱们要拿出姿态，力挺武家。同意。南宫将军，您身份特殊，值得敬佩，我不敢得罪，但是他不行，一个满口大话、不知尊卑的人。没事，你想死得让开。南宫离，松绑。林啸天，我保了。谁反对？林啸天，我保了。谁反对？好大的口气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没有南宫战神护着你，没有荣家给你撑腰，你什么都不是。除了口气大，脾气大。一无是处，没错，自己强大才是真男人，靠女人护着算什么东西？有本事自己站出来，单挑整个金海名流。你看，有弟兄武家在，我看南宫先生还怎么护着？至于荣家，我看今晚没来，不会是看穿了你的本事，像垃圾一样把你扔了吧？属下该死，没能治理好金海。一边看戏去吧。谢谢大人。不过对付他们还用不着大人出手，请大人给属下一个机会。也对，他们确实是不值得我。武家无权解除我的职务，何况他们非法绑架，罪不可赦。国主不会轻饶了他们，我还是金海首座，头上的天有谁不服？天爷，您还是金海首座不假，但是我们又没有违法乱纪，你能拿我们怎么样呢？总不能都把我们抓起来，莫须有罪名。大义，罪深重大。天爷，你这位置还坐不住。天总，您可以管我们，前提是我们没有违法乱纪。今天在场的个个都是金海的名流，我们既没有违法乱纪，又没有偷税漏税，您拿什么管我们呀？不会真给我们扣上莫须有的罪名吧？有武家在，谁可？诸位，对不对？是吗？那战神集团分部的身份呢？反正我徐家还破产。看这，哎，爹爷，不至于，不至于啊！怎么怕了？徐家主、萧家主、魏家主三位好大的威风！昨天的清算还没开始，今天武家一来，你们又跳出来。以为武家能守得住你们？好，那咱们就试试。喂，我要萧家和魏家三分钟之内破产。嘿，这何至于此？何必呢，天爷？我们针对的是他，不是你。好大的口气！大家放心，金海只要有本事在，没人敢动他分毫。就算之前的俗人，
我武将一定帮我找回来。华大人，若世子和徐家臣从军往后，我徐家归武家马首是瞻。好说。世子，那徐家与战事集团合作较真，这个圈儿也还要断我徐家生路。世子，你得帮忙啊！世子，我魏家同样那样。 天爷出手，绝无后路。在场的所有民流都被受到牵连了。你看，您只是公道，还金海当当。请世子主持公道。主持公道。主持公道。诸位请放心，在金海，只要有我在，没人能够支持这天。诸位所求，不过小事。 大家，守望你的造化。世子威武，世子威武，世子威武！哎，你，林，在本世子面前如此行为，跪下来请罪。我堂堂金海首富，岂能跪你？绑架之人，必与你心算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上每天都有很多人。我不知道你。 还有没有命见主子？<笑>你敢谋杀金海首座，动我下试试？哼，你还没有资格动手。哼，你就是南宫林啊，听说你战士定了，比划比划。不分高低，只论生死，可敢？哈哈，有胆识。我这个人呢，向来怜香惜玉，分生死就算了。这。 如果我输了，这里的事情我概不承认。我要是赢了，加上缺一个小妾，怎么样？怕死就怕死，别找冠冕堂皇的理由。哼，年轻一代谁能比得过我？你，世子，他不是战神吗？啊，战神也分高低。天儿爷呢？他。 区区的一个本官，手无缚鸡之力，你也感觉我能克得住他？<笑><笑>那太好了，侄子，就是他让我徐家破产的，只要他能死，方能消我心头之恨。请世子成全啊！你来吧。谢世子，老四，南宫里，你不是要战吗？来，大人，请允许我。 些许激将法，就让你情绪波动这么厉害，教你一个道理啊！要想杀人，先诛心，再去命。是。<笑>你不敢就不敢，你找什么借口？南宫离已经认怂了，他不敢了。林萧天，让你出死挣扎一下，跪下！老子可以考虑饶你命。 我还需要挣扎，笑话，戏刚刚开始。哎，喂，什么？破产了？请世子救我萧家。世子，我魏家愿意为武家马首是瞻，请世子出手相助啊！世子出手，请世子出手。好，好，好你个林萧天！ 敢忤逆，忤逆你又如何？在金海没有人敢忤逆我，更何况你林萧天。可我已经忤逆了，要不杀了我，看国主会不会拿你偿命？死了！来人！世子，接着，给我宰了他！世子息怒，区区金海首座，杀了就杀了，你制裁吧。 起码还能给你留个全尸。怎么，自己不敢动手，怕给他麻烦？让剑神背锅也对，战神归战神垫锅，剑神杀我，国主不好追究。你武家在战神殿有一定话语权，可以掩盖过去，真是好心机。不过你错了，大错特错。你要是敢拔剑，必死。<笑>, 笑话。 杀死你，就跟碾死一只蚂蚁一样重。你该不会以为
南宫离会救你。石一鸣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本剑神要杀他，你区区一个中型战神是拦不住，一边待着，否则不要怪我对你剑侠无目，潇潇无暇。你闹够没有？天爷和南宫将军对你处处维护，仁至义尽，你还不跪下求饶？强者的世界，就算你拿命玩，你也玩不起。惹怒世子，道歉必须死，拔剑，否则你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。我玩不起，你知道我这三年都经历了什么吗？放眼这天下，也无人敢在我的面前拔剑。你简直无可救药，宁总，你还跟他说这些干什么呀？你俩已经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了，让他去死吧。世子，你想说什么就说，你想做什么就做，不用考虑宁总的感受。看到没有，你的女人对你都失望透顶了。等我宰了南宫离、林啸天，下一个就到你。嗯，看在怡然的份上，我可以让你选择死法。就算是你爷爷武凡天都得跪着跟我说话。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，放眼这天下能杀我？还没出生呢，你敢羞辱我爷爷，找死！剑神，我宰了他。南宫离不是我的对手，退后，否则死。嗯，武家世子武吉道，好大的威风啊！加上我身旁这位战神呢，不知道能不能让世子放下成见，离开京海。哎，据我所知，你跟剑神施一鸣都是战神道中级，而我身边这位刚好也是。加上南宫战士二比二，彼此无五之势，不如就给我龙家一个面子。你怎么笃定？看来世子还有其他底牌。不愧是卢小姐，既然如此，你都知道了，那就退出吧。你要知道，在静海，我武家想办的事情。没有了，武家霸道名不虚传。不过你今天要是敢提到，我敢肯定武家灰飞烟灭。哎，好大的口气，我今儿倒是看看谁能让我武家灰飞烟灭。在场各大家族的家主都有着各自隐藏的高端实力，一旦启动，就算战神来了，抵挡不了。确实，说的不无道理。从实力来看，四位战神一旦开战，二比二，短时间内很难分出胜负。各大家族以天元势力相抗衡，也是五五之数。他可以趁乱脱身，提哪来的自信？可本世子还有贴身护卫队，四大宗师十大当家，就算战神来了也能离开。试问还有谁保不住我？其实呀，那些你引以为傲的盲人，在别人眼里看来真是个笑话。根本都不需要火凤凰和南宫离出手，你杀不了。老公，哎呀，我来晚了，你还好吧？一个跳梁小丑而已，无妨啊。哈哈哈！哎，我说的嘛，怎么拒绝跟我们武家联姻？别人是看着这个小白脸的是吧？那他今天更得死。剑神，是的，给我挡住火凤凰的南宫离片刻。操你的这个混蛋！敢动我家大人，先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！哎呀，你不是对手。我来，剑神，动手！嗯，世子，你没事吧？你居然一掌废了我的修为，
你到底是谁？你呀，没资格知道。什么？世子的修为被废了？完了完了！没想到他是个高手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，云总，你不是说他引我失聪吗？这，他怎么这么厉害？一定是假的。假的？你是说武吉道假装吐血，假装晕倒，假装修为被废？这我没说。 林小姐，你昨天说我识人不明，被他给骗了，那现在呢？作何感想？一个抬手就能把战神修为给废掉的男人，是不是后悔啦？我，哎，要不你现在再教教我，怎么选男人啊？一万，对，一定是一万。三天不见，就算他修炼一步，可能有多厉害？ 怎么可能是世子的对手呢？嗯，那现在呢？堂堂战神剑修为，竟然会被人意外打伤，还是说世子故意被打伤？我不知道，你别再问了。现在明白了吧？识人不明的是你，将天底下最好的男人拒之门外的也是你。啊，不过我得感谢你。 否则怎么会轮得到我呢？对吧，老公？哎，哦，行了，别皮了。收拾完他们，咱们还得回帝君。好啊，好啊。现在你还有什么底牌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！剑神，要给我不惜一切代价的斩杀他！ 世子刚才只是大意，并非不是对手，待我来斩杀你。堂堂战神，不是报国也就罢了，竟然还助纣为虐，你该死！什么东西，竟敢喝死本战神？石一宁，还不赶紧跪拜殿主令！殿主令牌，你怎么会有战神殿殿主令牌？怎么，还敢违抗殿主令？石一宁不敢。 拜见殿主令牌！火凤凰，拜见殿主令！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有殿主令牌？你到底是谁？殿主的牌是什么意思？他们至于吗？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，这不可能！我不信，我不信！假的，世子确定了。他一个被人抛弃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有殿主令？ 哦，我知道了，世子，他这个人最喜欢说大话。假冒殿主令不是没有可能，要我说，他一定是撑不住了，拿出来一个假的，装腔作势，想要吓唬咱们。我也觉得是假的，我和他是同学，知根知底，他不可能会有殿主令，一定是假的。如果不是假的，那就一定是偷的。看着好像是真的。当然像真的了。 现在造假技术多强大呀，连钻石都能造假，还有什么不能造的？到，臭小子，冒充殿主令，当众就主。本来想亮出令牌，保你，既然不信，那算了。何凤凰，保护好你家小姐。无妨，有你在，这世上谁还能胜？那退后。 看戏就好。是，既然你们不信，那咱们就手底下见真章，谁先受死啊？哼，你倒废了我的修为，罢了，再叫你挫骨扬灰。杰森，宰了他！放心，冒充殿主令，天下在人人都认识，他死定了。看分离剑法，杀！ 看分离剑法，杀！斩龙咆哮啊！殿主令是真的，这怎么可能？什么？这竟然是真的，这怎么可能？林总，这怎么回事？剑神大人，你确定是真的吗？殿主令不可能有假，令牌不假，那就是偷的。
一个满嘴大话只会骗牛的人，怎么可能？蠢货！谁敢去店主那儿盗取店主令，你把大家还惨了！公开！此一名冒犯店主大人，罪该万死。什么？贱人大人，他真是镇守店店主？是不是店主我不知道，我也没见过店主。令牌是真的，见令牌如见店主，怠慢杀无赦。 快跪下请罪！我又不是修炼者，不归镇守店管。你犯什么错误？凭什么跪？宁总，他真是你说的那个无用的前男友。你真的是镇守店店主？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你真是镇守店店主？怎么会这样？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宁总，你问过我这三年都经历了什么吗？你给过我机会告诉你吗？ 不，你不在意也不关心。昨天我们见面，你给了我什么？难道你忘了吗？我没问你就不能说吗？我要是说了的话，你信我。宁总，你说你需要你的男人强大，我说我足够强大，可以护你走得更高更远。你是怎么反应？我说配得上你，你又是怎么？ 啊！你嚣什么嚣？是不是个男人？宁总是个女生，说你几句怎么了？你是男生，难道不应该让着他吗？这里最该死的人就是你，挑拨离间，目光短浅，自以为是。要不是你在从中挑唆，你依然也不会如此果断放弃大人。你别以为你在背后做的那些事情没有人知道，没少将宁依然的消息卖给罗霸道，换取高额回报吧？你血口喷人！证据确凿，有什么话跟有关部门解释吧。你污蔑我！说的都是真的。怎么可能是真的？我跟了你这么多年，是他挑拨离间咱们。就你这些小伎俩，骗得了这个蠢女人，骗不了我。一共收了7次，共计3600万，出卖商业情报3次，最后一次大人上门的时候，消息被泄露。否则这罗霸道怎会突然找上门？不。 我没有，你污蔑！告诉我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我手机给我，我兢兢业业跟着你这么多年，你居然怀疑我，我不该，我辞职行了吧？宁啸天，在，派人将他抓去有关部门，得罪了大人还想跑，门都没有。明白。他怎么能这样？我那么相信他。 你应该怎么办？世子，我们走，离开京海，回帝京。等等，大人没说走，谁都别想走。是帝京，家世子，身份显赫，天下无双。武家又如何？你依然，你对世界顶级权贵一无所知。昨天你还大言不惭，说大人和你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反过来想也对，你确实跟大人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 手下借阅，大人恕罪，自找事情。你真是战神殿殿主，别姓不重要。你走吧，这儿不适合你。武吉道，你可知罪？那又怎样？我夺族准孙女婿，你不能杀我。你。 不能杀我，野人，我走。等等，你不能走。你敢杀我吗？你只不过是一个殿前战将而已，你没资格也没权利杀我，否则你死定了，滚一边去！他不能杀你，你又算个什么东西？有店主令又如何？ 如果我要是没猜错，手里那个店主令是店主暂时借用给你，你别拿鸡毛当令箭，杀了我你甭想，店主他可能会出面报复。笨，什么意思？这个时候打电话来是不是出事？谷主，是谷主的声音，和电视里一模一样。你真有谷主的电话？ 你真是战神殿殿主？来，说句话，发生什么事了？
公主，我是无极道，这里有人要杀我。殿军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阁主，这武家意图染指京海，绑架京海首座林啸天，带着剑神师一鸣来杀我，还说是您的准孙女婿呢，不能杀他。这武家真是好大的威风啊！放肆！我什么时候多了个准女婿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原来是撒谎啊！那样这罪名不是又罪加一条了？敢绑架京海首座，好大的胆子，想造反不成？必从严，从重处理，你全权负责。无论涉及到谁，都不能姑息。处理完，速来帝京。啊！你真的是店主大人？店主大人，我错了，我不知道您是店主。哎，都是他，都是他，他勾引我，他指使我怎么做的啊？我跟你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我没有理由针对您的。店主大人，我错了，你饶我一命吧，大人。你，世子，你怎么可以污蔑我呢？昨天你跟我说，是强者的世界，就算我拿命玩也玩不起。今天我把这句话原封不动地还给你，回去吧，这真不适合你。是不是像个小丑？这一切的背后，我也有错。要不是三年前我让林啸天暗中帮助你，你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，更不会被欲望迷失了双眼。回去吧，就当是一场梦。从今往后，一别两宽。我，你不能走，如此，我宰了他！退后，都给我退后！退后，都给我退后！你说的对，自己不够强大，就是不能往强者的世界里硬挤，否则就会头破血流。应该是怎么死都不知道，一如现在，我真的很后悔。昨天你说那1000万留着给我买后悔药，可是这世界上哪有什么后悔药？真的很怀念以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。废话真他妈多，走！没有人可以威胁我，我敢动一下试试，我马上砸了他。我爸不会饶了你，我武家更不会放过你。呀！还这何人如此大的气势？人形虎，气势逼人，身份绝不一般。不行，您终于来了。世子，这是您父亲，那岂不是武家家主？哎，咱们有救了！京海徐家徐泽民恭迎武家主。京海魏家魏强恭迎武家主。怎么，帝京武家家主？那不是我们有救了吗？恭迎武家主，恭迎武家主。小姐，他怎么来了？怎么办？怕什么？以我的实力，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更何况，他还带来两大宗师。安全起见，咱们还是先走吧。要走你走，当自己喜欢的男人也不错。什么？修为被废了，就是这个混蛋干的。啊！还要杀了我？哎，一边待着去，等会儿再找你算账。马上把人给我放了，否则死了。少对我大呼小叫的，我不行再死。再跟我多说一句废话，我宰了你的女人。修罗路，照杀不误。既然认识我，就该知道我的脾气。跪下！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！马上让你儿子放人。否则我不介意让你白发人黑发人。敢！没有人敢羞辱我武家。
杀了他，是父亲找死。还是他。我不好的。想当年让沈明救我，我就把他弄丢了。杀我儿子！给我一个不杀你的理由。还想杀我？念你修炼不易，给你两个选择：一，驻守边关，永世不得踏入国内半步；二，斩杀当场。选，让我来选。到我什么身份吗？你的身份在我眼里不足一提。放肆！店主令令牌。店主令牌，到底是什么人？我的身份，你没资格知道。选，下富可敌国，强者如云，你拿什么来屈服我？你是战神殿殿主，我早已突破战神境，突破涅槃境门槛，杀你易如反掌。武家主可认识我？若荣家散尽家产，招募高手抗衡。果然来劲了！为了他，荣家的确财富雄厚，召集天下高手之后，一定的产业，不是你金钱所能抗衡。涅槃境下，战神如蝼蚁，再多也没用。衣裳，荣家。你如果没有其他的实力，受死吧！哥，加上这个呢？红梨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这又是何物？哥，加上这个呢？红梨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这又是何物？武家主，现在够吗？那又如何？杀了我的儿子，必须偿命。看来你是选择死在这儿啊！成全你，不过才摸到了涅槃境的门槛而已，就敢如此嚣张？出招吧，不然你没有任何。这下可有好戏看了，听闻武家主深不可测，无人能敌呀、啊！杀了这个混蛋，咱们就救了，还能投靠帝京武家，一日冲天。南宫将军，他有把握吗？怎么开始关心他了？没别的意思，就是他何时让你失望过？你说的对，一直以来都是我自以为是，有眼无珠。怎么，你后悔了？这可不行，他现在是我的了。你不出手，我可出手了。能量化形，涅槃境大成，这怎么可能？我选择驻守边关，求大人网开一面，给我武家留一条血脉传承。什么？家主也跪了？这咱们不是又没希望了吗？居然能压服五修罗跪下，爷爷果然没骗我。太好了，小姐，他真的是……别乱说！家主跪下！不想死的给我跪下！大人，愿率家中散山一十八人，大宗师150人，战将1000余，您所安排镇守边关，此生不再踏入国内半步。大人放武家一条生路。不够，
家一半财产全部捐给战神殿。不够，请大人示下，吴家如何做才能活？如今战神殿正好需要资金来抚恤战士，交成你家九成家产，家中无罪者。谢大人，去边关报道吧，别自负，否则我不建议扫平你们武家，鸡犬不留。再想得干。林啸天，京海的事儿以后还是交由你来，别再让我说。大人放心，御医有